听到别人的倒数声了，真啦！那应该不是幻觉吧？这就不是了。听说那应该也不是幻觉。赞啦！一年一度。这到处都是看一下全景。这是在永和拍的。那一点，那个注目着它。再来，太大声了！扰乱居民。整个天空都变色了。那边。那边远远的那边。最大了，感觉像爆炸似的。太大声了，我相信你什么东西啊？就是你的。岩浆爆发哦！每一年都一样。哦，起火了！珊瑚潮发射！快要没了。啊，一下子而已哦。这样就快要没有。现在开始才3分钟而已。拜托，烟火很贵。到处都在放烟火很贵。哇，那边好漂亮。那边。还好我有拍到最近的。看看全场。这边感觉好像也有，真的好像有。101还有。要这次起火了，好像只有5分钟而已。再来，红萝卜。那个金红萝卜啊，Minecraft 的那个。为什么听到有人在惨叫？不知道。我再等一下，如果没有的话就没有。